刚才那个打的不可能会这样子打了，一定要拿个把。那么这个把呢放这里，刚才艾伦说有点已经算好了，我师傅就不用把了，一打的话脸青，整个脸会青。其实有那感觉是我倒下去起来，还有那种沉闷的感觉在里面。闷会，如果发力厉害会吐，会那个会吐的，会这脸会青了，因为发力。所以我呢就不会这里发，我一般都是用那个把，把那个把能有一点缓冲，要不一发的话这样子就没必要了，因为会弄伤，就这样子发。没关系的，大家可以体会可以。可以了，可以。可以是吗？可以。Must try ask and go forward to try， 不然的话坐在那边听看 video 就好了嘛。对对啊，买一点 video 就可以了嘛，我要看 YouTube 就可以了。我的手呢放这里来，那么其实呢就不用离开了，就放在这个地方，身体整个意念放这个腰，这个刚才说的呼吸这个地方，就我们提钥匙的那个地方，那么只要是它用手就会去了。那么如果我们说放着再进一步的话呢，这个力就更厉害了，一上这个力的更厉害了，整个就会进去了。所以一般我定步就不动，这样子做，就这样子。需要再感受吗？可以的，没关系的，其实我这别人这里想一下就行了的，可以试一下。好，来，我可以再拿。这里需要对，放这里就可以。需要上步啊，不要上步，定不好，定不好，放这里。所以你站得越稳，站得越定的时候，你的反弹力越大。你看其他的比较轻的时候，反正还没有这么厉害啊。看 forward 啊，这个灯，你越要 resist， 你砰的那个impact越大。你越放松的话，你越还没有这么厉害。哦。The more you relax, the lesser the impact. The more you stiff, bam, okay. Just like punching into a piece of mud and punching into a piece of metal. 汗也没有多大，没有出汗了，是啊，就不用用力了。不是relax啊，不是，这样。不要紧 ，it's okay. Different feel, different feel. 什么站到要硬也可以，要软也可以，无所谓。我手放这里。我可不够力撑住呢，我只够力放，我不够力放，没关系啦，你站稳就好了，站稳，放进去。好，整个身体放松，可以再来，其实呢，这种现象来看呢，不动，但是如果是一个演示了，如果在我们用的时候，这个现象的话，它就比较少。身体不动的时候，因为我这个是穿透的。刚才说到发力春劲的时候呢，因为我们说有的练散打或者练那个 MMA 也好，练那个排打，身体很结实。那么呢，其实呢，这种情况呢，就觉得很强壮。但是我们练下去后有这个穿透的力的话呢，它越是这样顶的厉害的话，我们的力就越好穿透。等于什么呢？我们在打木板的时候，木板吊起来，你这样打的话，它还会晃。你这样定住的话呢，是最受力的。你身体定住的话是最受力的。那么所以呢，我刚才发的是长劲啊。那么如果我身体这样放的，其实我不需要放，我放这个砰，我可以放短劲。春劲有两种，那个是长劲，刚才打吧。有的是短劲，手放这里，其实刚才那个是短劲。短劲我身体放在这里，我不动也可以放，我可以把力穿透进去。如果他愿意的话，我可以放在这里，我发一下短劲给他，他可能也是会有点，可以尝试。我 try， try 短劲。要 try 那个短劲啊。短劲，结果不然劲。长劲，刚才那个放的是长劲，那么好了，你放这个地方。如果我的手放这个地方来，那么我是不放长劲了，也不会跑的，可以上来一点。那么它其实也不会往后跑了，这个地方。有点像太想上了，是吧？一下子是吧？
那个气跑出来。对对，啊，这个是短劲，我手腕一下子，哎，那因为太快嘛，我好像把东西拉下来，那一下子就会挨住，啊，这个是短劲。发长劲呢，好像哎我顶住，问题是力透进去了。如果把还好，没把的话啊一下子会更惨。其实也不是说那个效果了，其实主要是给大家体会一下。所以呢，我们一般呢身体一定要放松，无论在离桥也好，接手的也好，在吃手的时候也是一样，千万不要有一种抵抗。我们说抵抗这个思想上，不要抵抗，对方的手来去的话，我们要包容它，融合起来。这是我们说内家的一个精神，一个思想，千万不要打住啊，强壮是这样子。这其实对于我们咏春拳来说，无论是什么体型，什么的武术的品种，反正呢我们所有的手都可以跟他交流，都可以，大家可以切磋，没有什么这个是不用就肢体的动作来的。所以呢，刚才这个力是这样子的，所以就讲到这个法力那么呢这个刚才就说到那个四大拳，好了。后面呢讲到舌色中间一部分呢，就是那个摊手啊，摊手，手也是没力的，手没力啊，用手腕把它带出来。那么我们要做的什么？要做的是尺寸，也是尺寸的。尺寸在整个体系里面都是很要求的啊。这个因为呢，我刚才说了，发力尺寸是枪，发力是子弹，枪好了，你的子弹就能发得好了。所以呢，这个一定要尺寸要做得好，慢慢的来就可以，就承接锯肘把肘往中间靠，就慢慢的就筋骨就会拉开。刚才说的，其实我们说发力不用肌肉，那出拳怎么去打呢？其实我们发力，我们是合力，合力是怎么合呢？是从哪里来呢？我们合力其实通过关节，我们说六合嘛，六合关节，我们说一个不是这个关节。所以呢，我们其实发力呢是用筋腱、骨骼，用这个一条筋关节的这个地方来把它合起来，就把它拉伸，是这样子来运动的。所以呢，这样子，刚才那位同学说会不会累？其实是不会累的。我的筋的弹性一定是比肌肉要好的。肌肉你多几次的话，你一定会疲劳。但是呢，我们筋，你看你的手。我相信你在吃饭在看的时候也不会累啊，是吧？所以能很多次，因为是放松的，所以我们是用关节筋骨来做这个合的动作，发力也是这样子，所以我们保持能很放松。好了，那么后面的这个三内外呢就是内外摊啊，这个外摊啊，内摊，外摊，一个呢就是打外搭。打也是这个肘也要靠中，出的时候肩吹肘，肘吹手腕，出，这个手也是放松，是通过腰嘛带出来的劲也是放松的。好，拉，这内拉，那么用法的话呢，大家就看看我做就可以可以看成我去做几个那个三内外的动作，一句出拳可以做慢些，可以做这样。摊手的时候呢，这个手啊，可以说他第二次准备出了，这手呢有个习惯一定要跟着，好，你换的时候看跟着出，跟着出。那么出手的时候呢，其实也不是用手臂的，用身体。你看，如果可以觉得手臂怎么，你可以这样用力出拳，用力，再用力一些，用力，也可以上步的。那么呢，这个摊手，其实我是用一个摊手的动作来解释其他的，其实一样的，无论什么动作，其实都是放松它，用手腕的这个力。大家没有感受到，其实没有感受到，其实我的手呢，就像那个弹簧这样子，就是像橡胶这样子，它有点弹性的，但是呢，它会沉的。但是呢，它有点橡胶，它不会痛的，就打上去啊，痛了就不痛掉。
性的打手呢转几下，你这看我这转盘这是外摊打手变打手是吧？打手，再来外搭这个手要讲一下，拳出的时候，手型这样子，用身带手转，再出身带，用身这个手是不用力的，用身带啊，你可以用力的，用身只带着手转，记住。内外摊的一个变化是这样子，可能大家都有练习过了。这个手上有什么疑问的？其实手型这个是攻防的，发力还是跟之前一样这样子发力。还有一个呢，就是刚才做的就是内外摊做的是还有一个拉手，最早的出拳，一拉，手是这样的，拉出，也一样，腰带手出，对，拉，看，出拳拉，对，好了，那么手拉了之后呢，看再出拉，那么再出，像刚才我们说拉了之后，就可以走，又可以放进，所以呢，其实我们做其他手里面都可以这样子放，一打也可以放，只要那个距离就手要够长就可以了。如果这样子肯定放不了啊，够长就可以放。那么放只就是我们说一放脚可以跟了，一放就可以全出了，所以呢这个是连续的一个动作，是一种手段。内拉没有做到，内拉是这样子的，全出，这样子，这样子出，出了一拳先再出一拳，出，手是这样子带下去，全这样，出了身来看，再出，也一样，也是用身带发力，所有的手都是这样子。这都是内外摊打简单介绍。那么就是一个学到了有一个三平掌。其实三平掌呢，手型呢，大家都认识的一个拍掌摊一个叫更手一个手。那么这个手型其实呢，重要的不是在这个手上的运用，实际上其实已经靠后面了，两掌一手了。这动作其实要大家掌握的一样东西，比这个动作的运用还要重要的东西就是出，力脚在这里，在掌根，一出的时候出，力在掌根，身体放松它，力在掌根。那么在出的时候呢，这个力点转换到这个地方来。简单说，就是我们走路的时候，我们也不会整个脚掌这样子，就是我们走路的时候会有一个力点，我们走路一定会有一个着力的点，我们不整个脚掌这样子走的，不会这样子，这样走就很累的。这个手法一样，一拳来的话，我能不能一个掌拍过去？可以，问题是这样子的话，你的力太分散了，太分布了。一个，你的手的一种稳定性不好；第二个呢，你的力太分散的话，平均面积是要小的。把它收集到一个地方来，掌根、掌心到掌根这一段也可以接触，不一定说掌根刚刚好，掌心到掌根出摊跟，所以呢这个动作呢就要注意连贯，力点在这里来，好了，不要收了，比如说出收了，这样子的就不对，一出这个劲在这里来跟着呢这个地方不动，出摊一转一个圈力点在这里来。力点到这个地方好了，在一更的时候呢，用肘托的手腕一托，在这里来，这是力点的转换，这个重要。为什么呢？好了，我们学了手法，那么我们经常会在失手或者在过手的时候呢，
我们的动作会一节一节的，这样子的话呢，因为你一个动作跟一个动作之间如果有断开一节一节的话呢，好了，对方就有一个机会断开，这个地方是一个空隙，对方就可以有机可乘了。所以一定要撑摊，一定要把它好像滑的过去的啊，找这种感觉。那么其实我们在转换摊手也要这样子，你看啊，手一阴一阳的摊，这个手摊出去的，一直在这里哈，下面呢在这里来，摊这个地方在这里了，两手是对拉的。那么两手对拉，从哪里找呢？其实大家在上第一堂课的时候已经在学了这个东西了，出。这个手一出收，不是一阴一阳吗？是吧？子午锤，出一上一下，对拉嘛，这个叫对拉劲。出，所以大家呢这样抽的话，这个力会特别大，就是对拉劲，我们叫对拉。对拉。那么我们在手转换为什么呢？其实刚才只是在做手的时候呢，只是看到手型，我们总是说要以弱胜强，要借力，怎么借？这样你就借了。对方呢拳来的时候，我一拍的时候，看这个手一出，你看我手一压下去，你拳出的时候，你看我右手给他，我这个力是借力了，怎么借呢？我就夸张一些，这样就是借力。当然我们不会这样子，我们是往下引着他借就可以了，用借力。所以其实我是用他的力给我转回给他，借他的力，所以我就不用多少了。那么如果我想他更惨一些的话，我也把我的力也放出来，那么他的力加上我的力，他就可惨了。力啪一下子那个力呢就能穿透，就很深。如果我们只是跟我下手简单就完了，你来 OK 给你，我只是用手法把它下一堵墙，你来到转回去，这样子的话呢就很轻松。所以呢这个手是这样子，所以呢这个摊跟是这样子。好了，那么呢后面一个就叫扑翼扑翼掌和一个12式的最后一式叫白鹤沉浮，这两个动作呢是在持桥里面用的。持桥呢，就说像我们叫持手呢，其实这两个动作比较难做，是因为需要到一定功力的时候才好做，因为它的要求比较高一些，一个动作要繁复一些，还有呢它的一个整个过程呢必须要流畅，所以呢这个动作不太好做的。简单说，白鹤那个叫扑翼掌。出，力也是从这里来，大家看，上，我转半圈，上，身体要沉着它，沉到什么程度呢？像玩积木垒起来，把它一抽，那个积木就往下倒了，身体就有这感觉，像一个塔，沉住，沉到涌泉，一直从百会虚灵顶下被收下了，百会上领，颈椎有点好像拉开，有点橡皮筋这样拉一拉它，不要用力哦，不要这样子哦，要不就痛了。这样子好力一下，身体松沉肩，这个收胸、收腹、提胯、前膝、踩涌泉，全身从顶到底下一直贯通它身体，这是我们的体型。所以呢，一定要脊椎一定要直的。你看，我们一般这样站的话，这个脊椎呢会这样子的。那么我做的时候呢，我们说提问呢，把这个脊椎把它这个地方把它拉直，整个脊椎就直了。虚灵顶劲呢，让我们的这个颈椎也把它直。所以呢，这个脊椎一定要直，我们就像一棵树，一棵树，这样子我们身体这样不能装是这样子，就这样子。所以身体一定是一个架构来的。所以我们练拳不能身子歪的，往前了，往后了。那我们觉得腹部拉住的话，一定是往后靠了，这个是不对的，因为我们出拳往前，身体往后，反方向。那么简单说，拳响你不响，好像矛盾了。我们身体要一致，意念身体手脚往前一致，往前也不行，往前我不是全部都往一个方向往前面了吗？往前的话，你的重心容易靠前了。那么好像是我打起来的话，就觉得一鼓作战。但是呢，这样一往前的话，重心就会往前，就很容易被对方控制。控制了重心的话，你就没有机会出拳出脚。所以呢，好了，刚才说到那个扑翼掌，这个动作也是的，用腰嘛，带也出。那么扑翼掌呢，在我们练的时候呢，是这个动作。那么用起来的话，它有几个的一个现在出现。我就做一个动作，你看。
再出拳，比如说他出拳的时候，我一接他的手，好，我挥了，挥的话呢，一定要脚步要配合，我站原地不行了，这样好，你出拳的时候一接，包着走，手往这个地方凹进这个地方，把它放进去，放，再进去，这故意，这个呢是外门的故意，外门故意，那么可以连续哦，你看，比如说我既不放了，你出拳的时候，看好了，那么再来的时候也可以放啊，故意两边都可以放。那么这个是外门的故意，那么内门的故意是怎么指的呢？你看，这样拳来的时候，可以这样子了。那我一接它，在内门，有没有小手没关系的。那你看一出好，你没有拳的时候，我这样上楼，好，你出拳的时候一样打，把这个小手压住了，一样打。好了，打的就不是这里了，这是打的，这个塞也一样凹进去的，这里也一样凹进去，啊，刚刚好，这个地方就好发力了。但是呢，一个掌呢，能不能打得进出来，有一个要点一定要注意的就是这个手握应该朝上。大家可以体会，如果手这样子一下呢，好像觉得力很小，但是呢，你沉住的话，把这个肘呢蹬直的话呢，啊，这个力就很沉了。注意这个发力的一个位置，身体一样啊。其实我们说腰嘛，所有的手法都一样的，不只是说哪个动作是这样要求，其他都一样，这样子。那呢，这个另外一个就是最后一个就白鹤成功的动作是这样，一出，脚是这样子了，其实看手是这样子。那么呢，这个白鹤成功呢，其实它是分开的，就是这个步可以跟手是可以分开用。那么为什么要这样合起来呢？因为白鹤成功呢，它以前在我们练的时候，其实你看到很多人出拳的时候呢，他会这样子出的，所以刚好。如果大家有学习过传统的外家拳的时候，有人会这样子啊，马步会这样子嘛，所以呢马步比较开，这个白鹤成功呢刚好就能控制它，刚好能控制它。所以呢，这个刚刚就介绍了一个12式的一些特点和要领一些用法。那么就这一段，看大家如果有练习到的，或者看到刚才有疑问的，也可以问一下。如果没有的话，可以就休息一下，可以再。